报上新的消息，鸿海集团的创办人郭台铭到底敢会参选2020年总统大选？伊的办公室下早发声明，讲这件代志郭台铭当日咧思考，伊的核心的幕僚嘛出面回应，咱做伙来听伊上新的讲法。郭台铭先生跟郭守正先生从来也没有对外有提出这样子的相关的评论，而且从来对于换瑜这件事情也没有期待，所以也没有等的问题。相关的报道纯属臆测。那你说时间点的部分呢？我们大家都知道，9月17号是 Daylight， 所以郭先生目前为止都还在慎重的思考当中。那有委托宣明志宣副董来研发这个连署的 App 吗？对于 App 这件事情，其实我们一直都没有对外发包制作哦。这件事情必须要慎重的澄清，我们一直没有对外发包制作。但是如果有一些粉丝或支持者，他们自动自发要做，这边部分我们并不清楚。没有对外发包，意思是说团队确实有这个构想。团队确实有这些构想，其实就像郭董要不要参选这件事情，都还是在慎重的评估啦。那你说未来的联署方式是什么？其实这也是在评估的方向之一。这评估的点是什么？其实会想很多事情啦，就各个面向很多。我们考虑到台湾目前的局势、国际间未来的局势，还有这个郭董他这个郭先生他出来是不是真的能够为台湾带来一个解决的良方，自己能够解决到什么样的程度，是不是能够提出更好的对台湾人民的未来有些帮助？我觉得这任何一件事情都是他思考的重点。怎么跟柯共组团队共推立委也是考虑的点吗？目前我们真的没有谈到这部分耶，所以也并没有说由柯市长来负责空军，然后王院长负责组织陆军，这些事情没有讨论。对，是真的没有。那评估有没有一个时间点，例如说是中东回来之后的事情？刚刚有提到了，主要是9月17号都是大家知道的 deadline， 在这之前，郭先生已经会慎重的思考。为什么会说脱党是不存在的议题？可是如果郭先生真的参选的话，那他势必就是不可能是第二个国民党籍的参选人，那不就是脱党吗？就是我们刚刚提到说，我们思考的方向就是我们要用中道的力量，然后让中华民国能够赢，然后呢，让人民能够在2300万人民在未来能够过到更好的生活，在经济上能够有更好的出路，甚至于说重振国民党的党魂。那这些都是我们思考的方向，所以这个脱党的议题，就目前为止并不存在。但是参选还是在选项之内。我们已经讲了，9月17号就是 deadline 嘛，那郭先生在慎重的考虑当中。重振国民党魂，可是因为他目前还是如果参选的话，是不是就是跟国民党势必会有摩擦？那怎么开除党籍？对，所以我说思考的方向要从整个中华民国来看。那如果说既利当即天下利，以国民党的角度来看的话，就会变成说我们还是在这个党的框架里面。那如果说从中华民国的角度来看的话，就要看说怎么样做是对台湾最好的。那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就不会有脱党这样子的议题了。那他目前有跟任何党中央的人，比如说吴主席，有谈论过这部分的事情吗？有见面了吗？或者是有透过什么样的管道讨论这件事情？目前没有，因为周刊内提到说，就是亲王人士说3个人的合作已经在收尾了。那想请教823之后3人是不是有见面，还是说幕僚有代为谈一些什么事？我之前有提到，我们幕僚一直保持得很密切而且很顺畅的沟通，但是对于这些周刊报道当中都是臆测，我们并没有提到说相关的职务分配或者工作分配。或是你想问一下，昨天塔罗牌、扑克牌那件事情爆出来，后来郭董有在脸书上面写到说，可能是有心人士流出，那是不是担心说有心人士操作可能迷信啊，或者是这样会有这样的担心吗？我们应该这样讲啊，其实我们基本上每个人就信仰是保障的自由嘛，那其实每个人有信仰是一件好事。郭先生他本身有信仰，但是不迷信。那这件事情昨天也特别强调，就是一个很热情的粉丝见面会。那这个粉丝因为本身他自己身体不好，很希望郭董能够见他一面，我们也就去了。去的时候待了大概30分钟左右。其实整个过程是相当温馨。我们其实也真的不知道为什么照片会流出来，所以在这里也要特别强调一下，对于这个粉丝的热情，我们很谢谢。但是也希望说，这种照片或这样子的传言，不要再加油添醋，也不要穿凿附会。人有信仰是好事，但是不要迷信。
昨天您好像有在节目上面提到说，郭董听到严清标董事长的一些发言，有一些感慨，可以帮我们说一下。对，就是其实他跟严清标算是旧交了。那昨天也特别提到说，在周大观基金会的时候，在颁奖的典礼当中，他们都是好人好事的代表。那严清标就坐在郭先生的旁边，郭先生当时也相当讶异，说：“哎，怎么会看到严先生这样子？”那严先生又说，因为他那时候在服刑的时候存了一笔钱，所以他把这笔钱呢捐出来做善事。郭先生觉得这是好事一桩，也因此开启了两个人的见面，然后友谊之缘。那接下来呢，这个严先生的参选立委，在2011年的时候参选立委那一次，郭先生也献出了他帮他站台的处女秀，他人生的第一次辅选站台就是献给了严清标，所以呢，这一份旧情其实郭先生一直感念在心，两个人的交情一直都还是有的。那接下来严宽恒先生当选立委之后，到立法院去这个当立委的时候呢，他们就觉得说应该在财报啦，或者是科技啊、产业界能够多了解，所以严先生就拜托郭先生说，是不是可以让他的儿子到这个郭先生的办公室去当个助理，就这样子当了2个礼拜的时间，然后就严先生就先离开了。那郭先生也说没关系，因为他也算是这2个礼拜时间也算是门生了。如果说呢，这严宽恒先生在选立委的过程当中有需要郭先生来帮他站台，他也相当愿意。这严家望恩福利。我们没有这样说，对，这就是跟这塔罗牌有点一样，就有点穿凿附会跟加油添醋了，也不要无限上纲跟扩大解释。所以怎么看说民调现在领先就是韩国瑜以及蔡总统，那其实基层劝进声不断。所以说这些声音郭先生都听见了，所以这些声音在广纳大家的意见，集思广益之后，我们也会慎重的来做思考跟决定。所以刚刚也特别提到了9月17号是 deadline， 那这段时间让郭先生再好好的思考一下。现在还是有很多产业界跟财经界的大佬在劝进郭先生吗？他有提到这些？应该是说，很多产业界跟财经界的大佬，他们都非常支持郭先生，尤其是郭先生的理念，还有为台湾好、为台湾做事的这一块，是相当受到肯定的。我们看那个蓝营青年酝酿在挺郭董。蓝营的青年，对，青年军。青年军有吗？有这件事吗？我们不晓得。加薪。是这样子，昨天应该我们执行长特别解释过，就是永林基金会其实很需要这些新血的加入。那就于会务上的运作，或者是实际上以后会务跟政治之间的连接，我们都需要有人来帮忙。那这一部分我们也觉得他们是相当优秀的人才。郭董一直以来就是惜才爱才，所以也希望能够把这个平台更加的扩大，让更多有适合的年轻人来发挥。